為什麼正手底線球都打不好？哪怕學習了些吊球動作，實戰中也很容易回球過高，陷入被動。高質量過渡的奧秘是學會借助身體的力，只有根據擊球點高度不同，選擇合適的步伐，才能真正擁有穩定的正手過渡。這個視頻教你應對在不同擊球點高度下，如何打出質量更好、更穩定的正手過渡。Let's go！首先，我們來看什麼是用上身体带动。当击球点在身前时，我们进行吊球。挥拍前，球拍离击球点越近，越不容易失。若引拍太大，不仅不好控制力度，还容易打不准。主动向后引拍击球，主要靠手臂力量，不容易控制球的落点。若不引拍，则需身体将手臂带下，有种把球送出去的感觉。用身体来吊球，自然就稳定多了。其實用身體力量吊球，就是用身體來帶動頂肘，大臂連着軀幹，軀幹前轉，自然會帶着大臂前揮。此時手腕放鬆下，會出現一個小引拍，連起來是這種感覺。錯誤的方法是身體不動，只用手臂去主動後拉，此時的回球質量就會很差。然而正手過渡擊球點一般都靠後，若胳膊不向後拉開空間，不引拍擊球角度肯定是向上的。且此時身體再後退也沒法前轉帶動頂肘。在後退中，如何根據不同擊球點高度運用步伐，實現軀幹帶動頂肘的出現就是關鍵了。在這之前，還需學習正確握拍。有的球友也許看到過渡球需要切擊，不將球拍握成這樣，可能覺得這樣握更方便切球，但如此握拍手腕與手臂不在一條直線，身體力量也沒法傳導出去。無論是在最高點擊球，還是在低點過渡，擊球瞬間手腕與手臂只有保持一條力線，身體力量傳導出去。錯誤的握拍擊球前，可能手腕是直的，擊球後手腕會彎曲。正確的握拍擊球前，可以稍稍立起點手腕，但擊球時一定會保證與手臂在同一力線上。差不多球拍在掌中狀態，就是從食指根到手腕左側，擊球瞬間手指動作也很簡單。這是正拍面向前壓，這是正拍面向右側壓。向前是擊打，向右是切擊。大家可能會覺得手腕有點別扭，但是要把擊球點放到身後就不會別扭。當擊球點在身後向前壓是揮不動的，向右側壓反而會很容易。學會這些，我們才能開始結合步伐，如何運用步伐來實現軀幹帶動頂肘。正手後場步伐主要有併步和後交叉步兩種。這裡有不同高度的5個擊球點，注意前3個都採用了後交叉步。球到了後場且點低，說明球已經飛到身後。後交叉步可在擊球前達到更大側身角度，軀幹回轉正好帶動大臂前揮擊球。大家可多尋找架拍後身體左轉帶動手臂的感覺。當擊球點飛過身前位時，只有運用後交叉步，才能給身體左轉讓出足夠空間，從而完成身體帶動下的過渡。若此時用併步，會因為沒有轉體空間，只能用手臂發力，更容易壓不住球。所以併步一般運用在擊球點未超過身體時。後場球擊球點未超過身體，一般就是更高的點。主要因為併步最後一步落地時重心是向後傾斜的，最後一步落地瞬間，擊球身體必然無法向前帶動揮拍，只有當擊球點未超過身體，才能在最後一步落地後將重心轉換到左腳過程中出現向前帶動。那麼問題又來了，高點為什麼不用後交叉呢？後交叉是通過身體的橫向轉動帶動大臂前揮，力量與下壓角度都較小，需要足夠的腿部力量支撐。而併步在重心轉換時，身體發力更偏側身，對於高點球的處理威脅更大。對於初學球友來說，一定要先花時間找到後交叉步拉開空間的感覺。遇到平快球，不要急着用併步去加速，而是快速壓住重心，架拍後通過後交叉第2步完成充分側身，再通過轉體去揮拍，自然就是包裹感高質量過渡。併步更適用於身前活握，建議初學朋友減小在正手區用併步的頻率，盲目用併步加速只會影響你的進步速度。機會不好就穩住重心，耐心後交叉。
並不等機會好時再使用，會有意想不到的驚喜。